菠菜60文，黄瓜80文。哎，姑娘，啊，菠菜怎么又涨价了？从墙那边批过来的时候就不便宜。哎，要多少？哦，那给我来2斤黄瓜，2斤菠菜吧。对不住啊，姑娘，您还得多加给我400文。凭什么呀？有人看见你经常给唐府代买东西啊，这你都知道啊？给你。哎，你看我的钱值500。安叔，安叔，幸好不是好东西。安叔，来了来了！哎呦，秋香姑娘，快进来说话，外面有危险。不进去了，安叔，我说2句就走。哦，安叔，哎，我以后不能再给你买东西。为什么呀？现在唐府名声不好，已经连累到华府了，我怕连累到老太师，让你们家公子自求多福吧。告辞了，安叔。唐家都是坏人！哎，别走啊！秋香姑娘，秋香姑娘！哎，公子，公子啊！哎呀，公子，怎么了，安叔？哎呀，被打死！刚才秋香姑娘来了。啊，在哪儿？刚走。你看啊，唐伯虎，你是个害人精！都是你！看咱们那日子你咋过了？抬这么贵！来吧。哎呦，祝公子来了！是，哎，来啊！哎，祝公子，你怎么来了？哎，老妈子，我是来看李花魁的。李姑娘今天身子不舒服，请回。哦，哦，都上请。今天我是有钱而来。哦，今天你有钱呐？你以为你有钱就可以为所欲为吗？我们万花楼啊是有操守的，不是什么客人都接。不是，这几日不见，万花楼什么时候变成有操守的地方了？不是老妈子，你这是何意呀？我是何意，你明白的。老妈子，您就让我跟她见一面，我是真心喜欢李姑娘呀。哎呀，祝公子啊，如果你是真心喜欢李姑娘啊，我就求求你远离李姑娘吧，不要坏了人家名声啊！不是，我怎么破坏她的名声了？你不知道吗？你现在的名声很臭啊！你看我的名声臭？自己多了不起啊！祝公子，你就别装了，你是唐伯虎的朋友，这一点人尽皆知。唐伯虎勾结宁王，假借修桥盘剥百姓，这其中也有你的份儿吧？我们是冤枉的。啊，你是冤枉的？哎呀，那就求你不要连累别人了，不要损坏我们青楼的形象。我破坏你们的形象。哎呀，你不要装了，知道吗？如果让人知道我招待唐伯虎的朋友，以后还有谁会来呀？啊！哎呀，祝公子，我求求您了，哎，麻烦您回去吧。走，走吧。走不走啊？你们怎么还动起手来了？走不走啊？走。哎呀，祝公子呀，如果你真心喜欢李姑娘，我就求你远离李姑娘，不要坏了人家的名声。你不知道吗？你现在的名声很臭啊！祝公子，你就别装了。你是来人呐唐伯虎，笔墨伺候。这一点人尽皆知。唐伯虎勾结宁王，假借修桥盘剥百姓，这其中也有你的份儿吧？快来看呐！祝枝山要和唐伯虎绝交了啊！为什么呀？好家伙，这朱公子啊，真跟唐伯虎绝交了。对啊，这个呢，就叫做深明大义呀。那祝公子跟唐伯虎绝交了，不知文徐二人作何感想啊？这说绝交就绝交，
连个招呼都不打，太不讲义气了。喝茶。文兄，你说呢？哎，堂兄啊，你是没看到那绝交书啊？那简直太不像话了，有好几处引用典文都完全错误啊！真是羞煞人也。子曰：“是可忍，孰不可忍？”对嘛，子又约了，连婶儿都忍不了了，别说叔叔了。文兄，我呢不是让你点评他的文笔，我是让你说说他的人品。哦，说到人品，那也不能完全怪罪于祝兄。现在坊间传闻甚嚣尘上，大家都在传我们勾结宁王，盘剥百姓。别说贩夫走卒了，连青楼人士都对我们敬而远之，避之唯恐不及呀！都影响到青楼种地了。是啊，公子，最近啊，连要饭的都少有人上门了。哎呦，你看看，平日里你家门口要饭的是最多的，颜面何存呐？哎呀，古人云：“众口铄金，积毁销骨。”现在最重要的是跟大家澄清事实，跟大家说清楚。文兄说的极是，我这就去跟秋香姐解释清楚。秋香姐，公子，哎呦，公子，堂兄，不会是秋香姐显灵了吧？忘了带护具了。哎呀，都说了外边危险，就走后门嘛。哎，刚收费几天，就可以赚这么多钱呢？这还算少的呢，以后会更多。太好了，照这样下去的话，不到2个月，我们造炮的费用就有的了。你们俩好好干，等哪一天我登基做王位的时候，绝不会亏待你们。哎呦，谢王爷栽培！看看啊，豆浆油条。秋香姐，你是谁啊？我呀，唐伯虎。唐公子。喂，你来这里干什么呀？我有件事情要告诉你。现在外面的人老说我什么勾结宁王，然后盘剥百姓。知道错了吧？赶快走！不是，我冤枉的，我没有做过这样的事情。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。好了，不管什么事我都不想听，你不用告诉我，赶紧走吧，这样会连累到我的。好了。不是，你要相信我，听我解释。你要相信我，我才肯跟你走。不要再说了，不行，走吧。你不相信我，我就不走。要不我跟你说一了。哎呀，好了，唐公子。哎，唐伯虎，危险啊，秋香姐！危险！就是他勾结宁王，还收我们过桥费。你说这个唐伯虎就是假仁假义，不是好东西。秋香姐，你没事吧？你走吧，我不想看见你。好吧，我走。哎，回来！大家毕竟相识一场，唐公子，以后不管怎么样，咱们都不要再见面了。喂，秋香姐，继续打！秋香姐，继续打！去死吧，唐伯虎！去死吧！救你！害得我倾家荡产呐！你勾结宁王修桥收钱，以致物价飞涨，民不聊生。现在宁王收了我的德月楼，
我祖宗3代的基业毁于你手，恨不得现在就杀了你！慢着，我唐伯虎一生光明磊落，从没做过半点伤天害理的事。各位，你们听到的全都是谎言，全都不是真的。我也是冤枉的，冤枉谁信谁啊？就是冤枉什么呀？你说了，我才你冤枉，假仁假义，你冤枉！我这本全被你盘不破了，你冤枉谁信了？谁就是那坏的？把我钱刷光了，听见了吧？你可吃了大补了！你就是个伪君子！我让太君太缺德了。既然各位认定我就是这样的人，好啊，我唐伯虎愿意以此证明我的清白。来吧，是不会放过你的。老板，会死了吧？老板，唐伯虎死了，快走！不是我干的，不是我干的，他自杀的。快走吧！是他自杀的，走啊，自己自杀的，他自杀了？是呀，人家根本就没自杀，这不过是摆个样子，苦肉计，懂不懂？他这点小把戏，也就骗骗你。苦肉计，这死不要脸的唐伯虎，到现在还要骗我！哎，我踹死他！哎，别，万一赖上咱们怎么办？哎，咱们真的死了，走，吃了死了吗？公子，你醒醒啊！你醒醒啊！哎呀，公子，慢点儿。公子，您这是何苦啊？唉，我就想以死以证清白。哎呀，堂兄啊，你这又是何苦呢？你现在活着尚且证明不了自己的清白，那死了又如何证实得了啊？岂不闻白香山诗语：周公恐惧流言日，王莽谦恭未篡时。项使当时身便死，一生真伪负谁知啊！是啊，公子，您听听文老爷他说的，他说，您说的什么意思啊？你不知道啊？啊，来，我正好给你解释解释啊。就是说啊，有这么一个好人，如果他在蒙冤受屈、未曾昭雪之前就死了，或者一个恶人呢，在他假装行善还没有来得及作恶的时候就归西了，那么谁好谁坏，你能分清楚吗？哎呀，文老爷，多谢你赐教啊！是啊，公子啊，您听听，文老爷他说的多好啊！您可不能现在就死啊！就是您得等事情弄清楚以后再死。对呀，你说你晦气！走，堂兄，哎呦，堂兄啊，我真是对不住你呀，我把你害苦了呀。跟你又有什么关系啊？这要不是我一时鲁莽，一掌震塌了那万年桥，你也不会落到这般田地呀。哎，贤弟，往事不要再提啊。人生几多风雨，纵然记忆抹不去，那万年桥还塌在那里。说得多好！这事儿是因我而起，所以我必须得做个了断。别冲动，来之前我们曾经怀疑过宁王出钱修桥，这事肯定有蹊跷。他还请我们帮他撰写碑文，就是设了一个陷阱，
让我们跳进去。结果呢，这个祝兄先带头收了人家的润笔费。你就别再提这个唯利是图、见利忘义的小人了，行不行？既然这祸是从那碑文起，那我就带着徒弟们到桥边，应该怎么着？把那破碑给伢砸了，多有气势！且慢，堂兄，你千万别拦着我，你千万别拦着我，这碑是非砸不可了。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的意思是说，要砸，我跟你们一起去砸。两位贤弟，你们真的要去砸碑呀？当然，我只有让老百姓看到我们跟宁王有正面冲突，要不然他们怎么会相信我们不是一伙的？对，那就给他砸个稀巴烂，跟他势不两立。哎，两位贤弟，我觉得这事儿吧，得有我一份啊！那走啊，走啊，走，砸碑去！嘿，洗洗了，洗洗了！你看，来人了，来人了，来人了！三才子交费过桥吧？我们不过桥，给我砸！做啥？好啊，江南三大才子，你们吃了豹子胆了？敢砸宁王爷的石碑，尔等该当何罪？这石碑呢，是由祝公子撰文，唐公子书写，文公子撰写匾额，由我徐某人镌刻而成。就连这石碑的石材都是唐公子捐赠的，我们自己砸自己的东西，您管得着吗？嘿，小徐啊，你怎么说的这么有道理啊？这东西是你们自己的，想砸就砸吧，啊，随便砸，受累了，砸，砸吧，砸，砸，哎，这出什么事儿了？唐伯虎啊，他们把四贤桥石碑给砸了。哟，那感情好啊，大快人心呐，这是。哎，这叫什么？这狗咬狗，两嘴毛呢还？嗨，肯定是分赃不均，窝里斗起来了。嘿，那他们应该打呀，这打起来才过瘾，是不是？是啊，是打出狗血来，哎，是不是？打，打什么呀？把这闭嘴！我给你纠正一下，刚才说错了，没文化，应该是狗咬狗一嘴毛。狗咬狗，我成狗了我！我算是想明白了，现在要挽回名声，只有一个办法。什么办法？砸碑没用，咱得毁桥。看来我还得发神功。哎，贤弟，你这杀伤力太大的功啊，不能老发，伤身体。文兄还是你对我好，但没事我年轻体格棒。哎，你还想再蹲一次大牢啊？再说了，那桥在那儿，好过没有吧？可是，我想到了，你想到什么了？我们必须要重建一座新桥。重建新桥，这谈何容易啊！钱从哪儿来啊？现在看来，我只能毁家纾难了。啊！这宅子要不保了，那我得赶快喝口茶，没准是最后一口了。堂兄，我提醒你啊，你这又是何必呢？哎，你那百鸟朝凤图还在家里吗？哎呀，头疼。对，堂兄，文房四宝什么你们家放不下，放我们家，我们家地儿大。啊，越来越疼。啊，装的。喝茶。哎呀。我家公子毁家纾难，欢迎大家参与购买。哎，王老板啊，这毁家纾难是什么意思啊？这毁家纾难呐，就是要变卖家产，为国家、为大家排忧解难的意思。变卖家产。也就是说啊，唐伯虎呢要变卖家产，为大家筹钱，再修新桥。那看来唐伯虎是个好人呐。咱们以前可能误会他了。嗨，他说自己是好人，那就真是好人呐。谁知道他说的是真的还是假的，对不对？甭管是真是假，进去看看啊，看那里面有什么宝贝。对，走，请。祝郎，你跟唐伯虎他们真的没有关系了吗？真的没关系了。娘子啊，
为了你，我什么都愿意舍得啊。瞧你说的，好像是我挑拨你们之间的关系。哎呦，别这么说嘛，咱们俩……哎，你怎么还在这儿啊？苏公子等了你半天了，赶紧去伺候人家。妈妈，我这里……这什么呀？赶紧去！对，老妈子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我先来的，总得有个先来后到吧？哎呀，祝公子，您也是历经青楼的人了，知道青楼的规矩的。我们前门送旧，后门就迎新，不管谁先来后到，讲的是银子。银子多，当然是独占花魁；银子少，少啰嗦，赶紧走。起来，去，放手，走。祝郎，那我先走了。哎，别废话，走。狗眼看人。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辣了壶酒是不是啊？你神经病啊！摔坏要赔钱的。我倒是有个主意。什么主意？就是不知道徐贤弟肯不肯割爱。哎呀，你就快说吧。你们家不是有一幅快雪时行帖吗？这玩意儿能值点钱。我们家什么时候有过什么请帖啊？啊？那个时候你不是说哎呀，那就是想骗你们来看我练功的。你怎么也变得轻诺寡信了？那不是跟祝枝山学的吗？哎呀，你看什么看呢？你来干什么？啊？你来干什么看？去！哎，在那！哎呀，别急。公子，宁王和华太师来了啊！呀，嘿，我还追不上你了，我来。王爷。华太师，好，唐公子啊，几位大驾光临，不知道有何贵干呢？听说唐公子啊要募款修桥嘛，本王一定要帮你一把的。回家书的，一起回啊，不要一起书啊，不，怎么说呀？共襄一举哦，共襄一举啊！本王一定要帮你啊。不过你们4个。好像拆了那个4弦桥，照理来说呢，你们还是太不够成熟了嘛。有个成语怎么说来着？怎么说了？书生意气。书生意气嘛。按我来说呢，年轻人还是呢太意气用事了嘛。好，请。嘿啊，哎呀，唐公子啊，我们王爷知道那事以后啊，非但没有计较，还说一定要到此共襄一举呀。好东西。王爷说了，修桥的主意啊是4大才子出的，帮忙就要帮到底呀。王爷，我说对不对啊？说来说去，他们都是一伙的。是对，就是一伙的。王爷，看看啊！我看，好东西。太师，有没有看中哪个喜欢的呀？唐公子，本太师听说你要回家纾难，我看看，我高兴得不得了啊！好东西，我还以为你会拿出什么宝贝来筹资修桥，我这一看，这个竟是些瓷器不值钱的字画，失望。哎呦，太失望了。就是啊。真金白银一点都没拿出来，这叫什么毁家纾难啊？你知道什么呀？这真金白银的，人家能舍得拿出来吗？还说要变卖家产，说为大伙修桥。你看这拿都是什么破东西啊？这完全是蒙人嘛，是不是？就是啊，我看的都是没用的东西，有什么好看的？咱们还是走吧。走。喂，
各位，哎，各位，哎，先别走啊！哎，各位，哎呀，这是假的！哎呀，别！哎呀，太师，我知道你德高望重，一句千金，但你一句话就把我珍藏半辈子的宝贝全给否了。你是应该知道这些东西比真金白银还要珍贵的吧？我当然知道它的价值了，所以我才这么说嘛。要不然都被他们给抢走了。你看看，现在反正也没什么人。我呢，我出10两银子，这些东西我都买了，怎么样？10两啊？要不你卖给我？我也。嘿，这。华太师啊，你在想什么呀？10两银子就想把这些宝贝都拿回家呀？你真的不怕被人家笑话呀？我11两，我11两1文，你敢高出过12两2文吗？12两3文，12两4文，你4文呐？12两4文啊！12两5文，哎呀，你老混球！我出12两9文。两位如果真买东西的话，麻烦请出个实价；如果不是的话，恕唐某不奉陪了。哇，说生气就生气的了。我说的是书生脾气啊。不过我也累了，不跟你玩了，我先回去了。回去了，真的累了。真是书生意气呀！什么人呢？这是。这个搅浑水的终于走了。唐公子，你看现在所有的人都走了，这些东西10两银子全都卖给我，怎么样啊？送客。这不识抬举呀你！就是啊，走，我们也走。走。你看。唐伯虎是真心给大伙修桥，看来我们真误会他了。之前咱们说的话需要很大的勇气。谢谢你说的，咱们真是误会他了，真的是误会他。谢谢，没有勾践，咱们能帮点什么忙啊？是啊，咱真的错怪，真的是啊，还真是个好人。这个就是残酷。这个食料得靠银子解决，这个银。每次都是银子有麻烦。公子，祝公子来了。终于来了。不见。哎呦喂，唐贤弟，别来无恙啊！各位兄弟们，谁说不见的？这么多位兄弟都在呢，文贤弟在，徐贤弟在。这么长时间不见了，也不跟我寒暄一下。我先不客气了。我记得有人好像跟我们绝交了。哦，是我说的。可这是我应该做的。听我把话说完。你想啊，这老百姓一直认为唐贤弟和宁王勾结在一起盘剥百姓，那我就得到处申辩呢。可大家伙都不信，为什么呀？因为咱们是好朋友。于是我灵机一动，突发奇想，与你等割袍断义。有道理，这样咱们就不是好朋友了，对不对？可是老百姓还是不信啊！文兄、徐贤弟，我们去别的地方再谈吧。哎，别！师傅，文公子，唐老爷，说，我大伯呀，在城外开一小饭馆。这城外比城里的便宜。我大伯说了，他愿意给大家提供伙食，而且这小饭馆，你来吧，免费的，不要钱。嘿，这不错啊！看到了，伙食解决了。是啊，但是现在买食料的钱还没有着落。文兄，你给算算，这食料得需要多少钱？至少8000两。8000两。如果要是我有8000两银子，你们是不是就原谅我了？当然。你有8000两银子？我是没有8000两银子，但是我有办法。这光有办法就没有什么附加条件吗？条件呢，当然有了。首先得借你徒弟用一用。行，
那其次呢？其次，这桥修好了得收费。收，没问题。行，一言为定，击掌为约。耶！大哥，大哥，我们以和为贵。大哥，我们是讲理的人，有话好好说。讲理好啊，不讲理更好。拆墙！来，就拆！不拿家伙！好家伙！快点！你们住手！他们胆大妄为，想造反！陈峰，给我打！快上！打！别动！别过来！别过来啊！干什么？快！住手！来，全部给我住手！就是啊！全给我住手！光天化日，聚众斗殴是吧？你们眼里还有没有王法？他们胆大妄为，企图拆桥。好啊，来人，全部给我带走！慢着，你不知道我是谁呀？我管你是谁，全部带走！走！威武！哼，大胆祝枝山，你为何要拆毁四贤桥？启禀大人，我等并非要拆毁四贤桥，而是要取些石料重修新桥。这和拆毁四贤桥有何区别啊？哎，这区别可大着呢。拆是为拆毁而拆，取是为修桥而取。有理。哎呀，老实点，王爷。你们重新修桥，为什么从咱们桥上取料啊？哎，也有理。师爷您忘了吧？王爷修四贤桥用的可是万年桥的石料，这万年桥属苏州百姓，这石料也属苏州百姓。现如今我们取些石料重修新桥，有何不可啊？言之有理。话虽然这样说，可四贤桥早已建好啊。如果是为了取料而拆桥，岂不是劳命伤财、糜费人工呢？是不是王爷？师爷言之有理，说的没错。只是若现在宁王肯停止收取过路费，将四贤桥还给苏州百姓，我们也就不必收取废料了。你有理呀！我恨不得马上就把它还给百姓。只可惜呀，我为了修桥，欠下了波斯、吴商、索马哈的巨大债款。我修桥收钱，只是为了还这个债呀。王爷，您修桥用的可都是旧石料，可不牵扯到你所欠下的债务啊。这样啊，不还桥就给石料，不给石料就给钱。有理。二位商量一下。我给钱。好，既然王爷愿意给钱，那此案就审结。我们具体多少金额的话，自己商议退堂。站住！退堂。走吧，走吧。我就商量商量吧。15000两，少1两也不行。 4000两，多钱都不给。1万两。想什么你？6000两。9000两。7000两。8000两。 8500两行不行啊？7000两，1万两，成交。哼，不对，我怎么越算越多呀？咱们鞠个躬行不行啊？8000两，8000两怎么行啊？成交。啊？哦，这是8000两银票，拿着。早有准备啊。 走人！等会儿，怎么？给我写一张15000两的收条啊！写。等，我们不做这种违背信誉的事情的。哎呀，什么违背信誉啊？现在不都这么干吗？
可写在纸面上那不一样啊。就是嘛，这钱可以收着，收条不能签呐。哎，不写是吧？那行啊，拜拜。我写，赶紧。哎，他现在要15000两的收条，生生多了7000两。万一他7000两算什么呢？反正写的是收据，又不是借条，不用还钱的吗？不是，问题是这收条在他手里，对，那是宁王的钱，跟咱们一点关系都没有。要不这样，等文兄来了，我们再商议。那行啊，你们慢慢商量吧。啊，我走了。慢着，我写。赶紧。不，祝兄，我总觉得这件事情不妥。有什么不妥的？你不讲修桥了？不讲证明了？这，来署个名，快点啊！哎。走人。三位兄弟，这是我连夜绘制的新桥施工图样。哎，你们好好看看，这可比画画难多了呀。徐贤弟，昨日人家带我们去了一个特别正经的看看呀，呀，哎，特别好。师傅，真的特别不错，师傅味道。师傅，哎，这个就是我表叔。哟，这怎么跟你长得不像啊？哎，敢问这位师傅高姓大名啊？啊，笔姓孙，你就叫我孙石匠好了。啊，孙这两位是我的兄弟，这是赵石匠，赵师傅，这是钱石匠。钱师傅你好。不瞒你们说啊，这苏州城里啊，修桥的高手都在这儿了。几位师傅，有句话，我想我应该先说明白。是这样的，我们目前只有8000两银子，只够采购买石料之用，所以唐公子，别说这话啊！哎，既然几位公子都是知书达理的人，我们也非等闲小辈。这次修桥不收钱，唐公子啊，就别再提这个钱字了。那我就先感谢各位师傅了，感激感激。哎，唐安，备酒，好好款待这几位师傅。好嘞，唐公子，别客气了，别客气，你的美意啊，我们心领了。是。哎，多谢三位师傅。哎，正好我这儿绘制了一张施工图样，你们可以拿过去作为参考。来。我们修桥从来不看图纸，我们还是到河边的现场勘察一下。啊，就是。这位公子，先告辞了。告辞。看一眼嘛，要不吃点再走吧。告辞。走了。看两眼嘛，看两眼。三位兄弟，来好好看看。要不我们也去河边看看？好，走。来走。再看一看高度，还不够啊。就是那个水平，这是正对着。公子，啥呀？公子，好消息啊！修桥所用的石料都一采买齐备，明日就可运到了。就这么太好了。不好啊，不好。不是这石料都备齐了，马上就开工了，有什么不好的呀？明日石料就送到了，势必要过四弦桥吧？我就怕那宁王强行收取过桥费。哼，真是英雄所见略有不同啊。不怕他收费，就怕他不收啊。此话怎讲啊？若是收了过桥费的话，我们的石料过桥也就理所当然。就怕他不收我们的钱，还不让我们过，这该如何？几位仁兄不用担心，我已经想好办法。什么办法？给钱。这叫什么办法嘛？宁王府的师爷生性贪财，我们只要暗中贿赂他一些银两，他必然放心。这比交过桥费要便宜许多呀。堂兄所言极是啊。是个好办法。你这边过啊。哎，小哥，我找师爷的。公子啊，找师爷这边。你这边过。师爷，有人找。
哎呀，师爷！哎呀！别来无恙啊！唐公子大驾光临，有何见教啊？啊，没什么。来，走。什么事？说吧。是这样的啊，这个，哎呀，有话直说。这个啊，那我就有话直说了。说。最近王爷可好啊？您现在说话怎么那么不痛快呀？啊？哎，我刚才见你们在河边勘察，是不是马上要修新桥啦？啊，是的。啊，石料备好啦？啊，没错。想从我这桥上过啊？啊，对。其实唐某今天来呢，就是想跟你商量一下收过桥费的事情。没什么可商量的，石料过桥，分文不取。分文不取啊？此话当真？君子一言，驷马难追呀！你们修桥是造福百姓啊，某家钦佩几位的为人，理当相助啊！分文不取呢，师爷我可把丑话说在前头啊，到时候我过桥真的是1分钱都不给啊！干嘛把丑话说到前头啊？我给你写到前头啊！石料过桥，分文不取。我再给你数个名啊！行了吧？啊，好。怎么了？师爷，那个石料是分文不取，那运石料的人呢？是不是？唐公子啊，你现在办事啊，忒不痛快了啊！不是，我行了，来，我再给你写一张啊。石料过桥，石料与过桥之人，过桥费全免，分文不取。哎呦，你不怕啰嗦呀？我也不怕啰嗦，给你写。我再给你数个名啊。好。哎，好嘞。好嘞。啊，总行了吧？啊，行了，谢谢师爷了，学生告辞了。哎，唐公子且慢，你这石料过桥人手够不够啊？我家丁不少，可以支援你们几个。啊，这件事情呢就不用劳烦师爷了，我们人手呢特别足够，好吧？那我就告辞了。哎呀，慢走，谢谢，恕不远送啊。来钱。姐夫，你打算跟他们要多少钱啊？我决定分文不取。是啊，你怎么看？姐夫，不，老秦。我明白了，我啥也没说，我什么也没说。你聪明了。败家子，还那么笨，笨死！到底什么意思啊？交钱了没有，那位？石料和运石料之人的过桥费都全免，他还分文不取，这是真的吗？师爷说了，君子一言，驷马难追。这师爷他能算是君子吗？而且他能分文不取吗？不管是真是假，明日进石料，便知分晓。加油！哎，加油！那个山上啊，走啊，走！赶紧的，快去帮忙，都去！走啊，走！快点！哎，小心点看！哎，小心点！哎，慢着点！下坡了，小心点啊，小心点！哎，小心点啊！哎，起杆！哎，慢点！哎，小心头啊！小心点！走！不远吗？是啊。开工啦！
各位辛苦了啊！哎，大家伙歇歇吧，过来喝碗热汤吧，歇会儿，歇会儿吧，喝碗热汤。哎，歇会儿，歇会儿。喝吧，喝吧。就这破天气干活，这不活受罪吗？啊！是啊，幸亏咱们老大说了，再过2天，咱们这桥就修完了。啊，是不，大爷？按这个进度啊，1天就能完工。真的假的？太好了，这桥一修完，大伙就可以随便过了。以后啊，咱买东西再也不用那么贵了。是啊，到时候啊，这个宁王的4贤桥啊，我看他怎么收费。各位师傅，你们辛苦了。师爷，您怎么来了？啊，我看大家修桥辛苦啊，来看望大家的。师爷，我们公子他不在啊。他在我还不来呢。哎呀，修桥是功德呀，各位是功德无量啊。本人特意准备一些水酒给大家解乏，请大家多喝几大碗啊。另外还备些小菜与大家下酒，哎，多吃点，多喝点啊。行了，行了，大伙儿赶紧干活吧。啊，干活，干活，干活！别了，走，干活了，干活了。您去。二位，问一下啊，你看你们修桥特别辛苦啊，唐公子一定给不少工钱吧？你看你这说的什么话呀？我们是义工，不要钱。义工不要钱？不能吧？怎么不能啊？唐公子手里只有8000两银子，只够买石料的，哪有给我们工钱的啊？8000两啊，不可能！我明明给他15000两银子呀，除去8000两的石料钱，还剩7000两，足够付工钱的了。你不能信口开河呀！我怎么是信口开河呢？你个老……行，我有证据，不信你们看看啊！这点兄弟还真是不容易过。是不是15000两？好好想想，真是15000两啊！那能骗你呀？哎，这不是8000两，怎么多出7000两啊？哎，那其他的钱呢？哎呀，行，别瞎猜了，这说不定是假的。你看看字迹，不像是假的。字迹和署名，这不都写着了吗？唐公子和祝公子的字，别说还真像公子的字呢。要是真的，这就是骗我们来做义工。我不干了，我也不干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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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干了！哎，不干了，别不干呢！我不干了啊！修桥是功德，你们这些人怎么回事？怪我多嘴。走，哎，证据。没门儿！走，不干了，走。哎呀，你们这如何是好？你们陷我于不义吗？你说不干就不干了，你说，哎呀，你不给钱就不干，你们真……看看，走。今天我就问你一句，这字据是不是真的？是真的。什么？你们果真拿了人家15000两？收据是真的，但内容绝对是假的。我们只收了宁王8000两银子，并不是上面写的15000两。那为什么啊？那是因为师爷贪心，他想中饱私囊，非要我们写成15000两不可，要不然他就不给我们那8000两银子。请几位师傅相信唐公子的话，他这次为了修桥啊，把家里所有值钱的东西都卖了，他不可能贪这个钱的。是啊，我以你们表侄师傅的人格担保，这种事情我们肯定不会做的。啊，长期和3位公子相处下来啊，是啊，这3位公子的品格呀，大家是有目共睹的。是。那我们就相信这3位公子嘛，就相信你们吧。哎，你看这事情说清楚不就得了，是吧？啊。对，说清楚就好了。好了，咱们先回去吧。
明天一早还要干活呢。好，几位公子啊，我等先告辞了啊。几位师傅慢走，慢走，慢走，多谢多谢。辛苦辛苦。诸位仁兄，快走啊！赵师傅说，桥梁今日就可竣工，下午就可通行。咱们如若迟到，就失礼。好。哎，堂兄，你看，什么情况？不是说今天竣工吗？怎么成这样了？是啊，这去看看。快，走，这是什么情况？哎，师傅，这什么情况啊？哎，不知道谁把这批石料凿得不合尺寸了。恐怕要报废了。报废？也就是说呀，这些石块已经被人凿成废料了。即便公子有心重新修桥，这些废料也不能再用了，必须呀再掏8000两银子重新购石料啊。那就没有什么别的办法吗？对呀。哎，孙师傅，那赵钱2位师傅去哪儿了呀？一直没见人影，我也不知道他们去哪儿了。哎呀，走吧，回头再说吧。要我说啊，肯定是赵石匠和钱石匠受不了坏人挑唆，一举捣毁了这桥。不，你说他们怎么那么容易被人挑唆呢？那还用说吗？不就是那张收据？还提收据？我早就告诉过你们啊，违反诚信的事儿不能干。几位公子，看见我家少爷了没有啊？刚才就在这儿呢，啊，人呢？去哪儿了？哎，去那边了吧？那我先去找找去啊。那走，找。走。这是宁王爷赏你们的40两银子啊，你们1人20两，平分了吧？怎么，后悔了？何必呢？你们这也是基于义愤，凭什么呀？钱都让唐伯虎他们挣走了你们却在那儿打义工，天下哪有这样道理呀？许他不仁，就许咱不义。他们骗你们白干活，你们弄塌了他的万年桥，扯平了。所以呀，你们心里千万不要有什么过意不去的。师爷，我就问一句话，当初你到底给了唐伯虎他们多少石料钱？8000两还是15000两啊？我说你当然是15000两了，收据上写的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、真真切切呀。昨天你们也看到了呀。可是如果我真像他们所说的，明明是8000两，我非要说成15000两，宁王爷会放过我吗？首先得看我的脑袋呀，我还能坐在这儿跟你们说话呀？走。谢谢。老安叔，你可回来了？公子还没找到吗？什么？公子还没回来呀？哎呀，坏了！哎，老安叔，你去哪儿啊？唐贤弟，唐贤弟，等会儿，那是什么？哎呦！公子！哎呀，公子！哎呀，我对不起你呀！这是堂兄的帽子吧？不会吧？都是我不好。唐贤弟，我没就这样就死了？伯虎，堂兄，伯虎，堂兄，对不起你呀，伯虎啊！别躲着了。大半夜谁在这嚎丧呢？老子他妈还没死！小七，哎，你们搞什么东东啊？小七，公子他，我怎么知道？哎呀，公子啊，我对不起你呀！
当时啊，在河边走来走去，我喊他，可是他没有理我，我也懒得理他。哎，你没跟他多聊一会儿？他最近张罗什么修桥的事，这不断我财路吗？有什么好聊的？那后来呢？后来，不见了。公子啊，我对不起你。哎，老二叔，你就别哭了嘛。这帽子在河里面，又不代表人就掉进河里面了。你们找了大半天，不是什么尸体都没找到吗？那为何这般时分他还不回来呀？这也不能代表死掉了嘛。啊，搞不好我们往好的方面想嘛，说不定被什么土匪给绑架了。晦气！哎，公子，你找我啊？过来。哎，拿着。啊，不，这个使不得。拿着。哎，这3锭银子是我们兄弟3人凑的。明儿一早啊，你就出城去找唐公子，这银子够你用3个月的了啊。公子，这万一要是找不着呢？找不着啊，那就接着找。哎，哼，谁跟我斗，没他好果子吃。王爷所言极是啊。我跟你说啊，唐伯虎这一死以后啊，谁还敢跟我对着干？王爷，他可能还活着。就算他还没死，他还有脸面来见我们吗？是啊，他不在，我们办事就方便多了。是明天一早你们俩就进城，这个米面、柴炭、菜肉鸡蛋，统统往回运。我们好好大赚一笔。王爷呀，这以后米面、柴炭之类的东西啊，就别买了。此话怎讲啊？您可以直接买地呀，有了地，您就可以自己种菜，自己养猪，自己开油坊，自己养蚕，自己织布，那不比从别人手上买挣钱多呀？说得对，说得对呀！明天这事儿就由你去办。来，来，大赚他一笔。发财了！哎，摆渡走喽，摆渡走喽，1人8斤银子，走啦！哎，船家，还能开船吗？这等了半天了。你急什么急？人都没坐满，急什么呀？你喊了半天了也没见人来，这还有人来吗？这小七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！姐，怎么会是你啊？哎，算我倒霉。啊，算了，不收你钱了。喂，我不是来坐船的，我是来跟你借钱的。借钱？干嘛？你不借啊？不是，我不是那个意思了。那个只是不习惯嘛，每次都是我向你借钱。你借钱干嘛？我是借钱给唐公子烧纸钱的。给他烧纸干嘛？你真的相信他死掉了？那我不想相信，可大家都这么说啊。以前大家关系那么好，给他烧点纸钱也是应该的，对吧？哎呀，这点纸钱还需要跟我借吗？现在纸钱很贵的，你借给我吧。涨价了？还差1两。那么贵？现在纸钱涨价了。谢谢。哎，等一下。干嘛？帮我烧2张吧。哇，破天荒啦！谢谢小七哥。船家，还能开船吗？都等半天了。瞧你个死人头啊！哎，话说啊，这唐谢元坏事做绝，到现在为止尸首都找不到。说的是啊，这个年代找不到尸首，也不见得是坏事。哎，此话怎讲？现在的墓地都那么贵了。
神功练成了？这么突然吗？徐贤弟啊，我们家就这一根红薯了，你还给掰去一半？你还有多余的吗？给我带几个回去。物价涨这么高，哪有富裕的？我那儿也快断粮了。啊？来，坐下说啊。坐啊。来，干杯。徐红，哎，加入丐帮了你？唐公子找着了啊！来，吃。先生啊，我昨天让你画的墨竹图。哦，对，画好了，您看看，啊，不错，给您钱啊。哎，走了，谢谢。先生，来一幅傲雪寒梅图吧。没问题，定金1两，明天来取。没有定金，有钱也不给。啊？啊！哎，当初呢，我的确是想一死了之，但后来想到宁王的嘴脸，后来又想到那个没修好的新桥，就觉得心有不甘呢。所以我就辗转来到了扬州，准备卖画筹款，重修新桥。现在几位仁兄也来了，那我们就一起干，兴许能快一些。那堂兄作画一日，得多少银两啊？一日大概能得50两银子。哦，啊，1人1日50两，4人1日200两，这10天下来，2万两。这用不了几日，我们修桥的钱就能啊。贤弟啊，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再算算啊。不是，1日200两，10日下来2000两。行，就这么着，咱们明天开始。那我们就走吧。啊，好，伙计，哎，来了。麻烦你结账。客官，您一共花费了3000银子。什么？3000？这么多东西3000？你再说遍多少钱？客官，我真没多收您的，我可以跟您对账啊。不，他们不是这个意思，他们想说这个饭菜太便宜了。堂兄，这3000银子。哎呀，徐贤弟，你要知道，这里是扬州，不是苏州，这里没有收钱的桥。哎，那个，待会儿找他付账啊。哎，你先把这桌菜再做一遍，我得打包带走。好。先生，买包，来2个。追我啊！别乱跑啊！别乱跑啊！一共是，慢点。先生，我昨日订的岁寒三友图哦，画好了。您看看啊，这个是你的。好，喏，给您钱。啊，多谢。慢走。哎呀，秦兄，怎么会在这儿遇见你啊？这是我昨日在这儿订了一幅画。哦，对，这位先生的笔墨真是不错。确实如此，我还想要一副对联呢。我听说东关那边有位少年，那字啊写的绝佳，要不咱去看看？我还想要一幅篆字。篆字？哎，瘦西湖边来了个先生，篆字写得漂亮，我陪你去看看。这恐怕有些失礼了吧？我已经在这位先生这儿订了。哎，不失礼。去吧。你果真不介意？当然不介意。要说啊，那2位都是我的兄弟。原来如此，谢谢啊！去吧。你说这堂兄一个人干吧，1日50两，咱们4个人一起干，这1日还是50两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人一多，客人就容易分流，在所难免嘛。另外，画儿一多就不值钱了啊。
还有客人减价，我今天就被迫降价了。哎呀，有了！你想想啊，这话一多就得降价，如果这桥一多呢，咱们是不是多修几座桥呢？这一座桥都没修起来，还想多修几座桥，哪来的钱呢？对呀，所以我没打算修桥啊，不修了。我们应该让那些有财力的人去修。你们想一想，现在什么人最有财力？啊，这还用说吗？这是扬州，这扬州的盐商最多啊，身家万贯的比比皆是。没错，所以我们应该呢去结交那些豪商巨贾，特别是那些盐商。结交豪商巨贾，就你们几个人，算了吧，还是交给我吧。我们凭什么算了？你们，哎，尤其是文贤弟，文贤弟从以前就一直看不起商人的。你怎么说话的呀？什么叫以前看不起商人啊？难道我现在看得起啊？所谓复古，都是一些不劳而获、见利忘义的人。古人云：“一夫不耕，或受之饥；一女不织，或受之寒。”你懂吗？你们瞧，就这个态度，还结交盐商呢，喝西北风去吧。好，那这件事情就交给祝兄处理吧。他交朋友比较在行。那行，把钱给我吧。啊？不是，为什么？交朋友得用钱啊。行，那这里呢，今天得的50两全部给你。就这点啊？这点可不够。唐贤弟，你得把你这20几日画画得来的钱全部给我才成。全部给你？全部啊！你想啊，你想结交有钱人，你得显得比他们还有钱才行啊。说的好像也有道理啊。那好吧，这里1000两是我这20多天卖画得来的，得之不易啊。哎，你省着点花行吗？知道了，来4碗米饭，先吃吧啊！再来啊！哟，大爷，您来了。小女孩等我呢。来，里边请。伺候好了，好久没来。放这儿啊！哎，在这儿呢。堂兄，哎，2位仁兄，你们字画卖完了？不是，你有没有觉着祝枝山最近行踪特别可疑啊？他最近是昼伏夜出，行踪殊为可疑。哎呀，咱们不是委派他结交富商巨贾吗？有些应酬在所难免嘛。你对他太信任了，你知不知道他每天都去些什么地方？什么地方？青楼。青楼？你们说我们会不会误会了允明兄啊？绝对不会。这几天我跟踪了他2次，都是我亲眼所见。堂兄若是不信呢，等他来一问便知。哟，祝兄来了。等久了啊，吃饭啊。祝兄啊，前几日我们委托你去结交豪富盐商，不知道进展如何呢？大有进展。你给我那1000多两银子，全都花出去了。这叫什么进展呢？这当然是进展了。出门在外都不认识人，陌生的地方，最重要的结交朋友的方法就是花钱。最害怕的就是钱花不出去，只要钱花出去了就有眉目，而且不能断，一断的话容易前功尽弃。所以说诸位这2天卖的画卖了多少钱啊？卖画挣钱，这你就别管了。我们就想知道这钱花在哪儿了，说说吧。行，我就跟你们说实话啊，小弟我这几天去青楼了。祝兄，我们让你去结交豪富盐商是为了筹款修桥啊！我这去青楼就是为了筹款修桥啊！这青楼和筹款修桥是2码事儿，这有什么关系吗？当然有关系啦！敢问这扬州城里边哪儿的盐商最多呢？答案就是青楼。哪个盐商不好这一口啊？想要结交盐商，就要去青楼。我用心良苦啊！祝兄，您这立意还真高尚啊！那是当然，你们仨不是要保住自己的名节吗？小弟我就吃点亏呗。反正啊，如果要是有人在讨论的话，我也豁出去了。我容易吗？那祝兄，你到底结交了
几位盐商啊？请问，说到点子上了啊！只要结交，就要结交当地的首富。哦，这个当地的首富姓甚名谁呀？我王是不是姓林呢？对，就是姓林。叫什么呀？林永健、林俊杰，叫林兴根吧？对，叫林兴根。长什么样啊？是不是高高瘦瘦的？对，个子高高的，瘦瘦的。是不是还有2撇小胡子？对，还有2撇小胡子。巧了呀！啊，这位林首富现在就在饭馆里呀！林兴根，哎，来了！哎，首富，客官，您有什么吩咐？这位大爷要打赏你，给他做一个简短的自我介绍。在下叫林兴根，家住扬州大鲁镇，是这个饭馆的伙计。谢谢客官。去吧。是。哎呦，你说这个扬州城里还真是卧虎藏龙的啊！首富都能当卧底，到餐馆里当伙计。祝兄，你就别隐瞒了，赶快跟我们说说这几日你都结交了哪几位盐商啊？啊？一个都没有。慢着！我只身前往青楼里面，每天就是争风吃醋、炫富斗富。慢着！我这么做也是为了筹款建桥。我怎么那么想掐死你呢？争风吃醋和筹款修桥这2码事，这又有什么关系呢？当然有关系了。你想，这筹款建桥是求人的事儿啊。俗话说，上山擒虎易，开口求人难呐。这筹款建桥容易吗？容易吗？俗话又说了，请将不如激将，想让他们出手，必先让他们出丑啊。我这么做就是孤注一掷，赶快把他们给比下去啊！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我告诉你，进到青楼里面，我进去点的就是头牌啊，因为头牌最贵呀，大家都知道。不知道，你不知道没关系，我进去点了这个头牌，这样啊。这就是你们这儿头牌啊？不是，不是叫你化妆化得漂亮点吗？实不相瞒，这确实不是我们的头牌。那就赶紧叫过来头牌吧。不行啊，他今天已经被那个盐商吴大爷给包过去了，脱不了身。什么叫脱不了身啊？赶紧给我换过来。那怎么行啊？人家吴大爷打赏了200两银子胭脂水粉钱呢。给你1000两。还不快去！啊！1000两你全都点了头牌？对，个屁！听我说嘛，要是论银子的话，我肯定敌不过那吴相公。他这100两100两，我哪跟得上他呀？我就干脆孤注一掷，咵，1000两全都上去，先给他炸懵了，让他摸不着我的底。杨姑娘，哎呀，2位大爷，对不起呀。妈妈，那边有位祝公子想请杨姑娘过去一下。什么？哎呀，我也没有办法呀。谁叫那位祝公子打赏了我1000两胭脂水粉钱呢？那我给你2000。哎妈，吴兄，不可！这个祝公子来者不善，出手就是1000两。对呀，恐怕有些来头，咱们不可轻易相动。那你的意思？